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阿润才的生活，阿润才带你去吃素第三集，今天要带你去吃什么呢？这里是新山皇后地区哦，我们来看一下，今天要带你们去吃这一间叫做绿香园的这个素食馆哦，就在这条大路旁边，好，那我们来看一看吧。 安。十个，十个可以拿。嗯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绿香园的这个菜单哦,哦。哦，这、就是一个煮炒哦，有很多很多好吃的东西。 很多的选择，豆腐类啊、素鱼啊、蔬菜呀、啊、汤类，还有一些小吃类啊。比如说薯条啊、啊炸猪啊、沙爹啊，哇，都是很好吃的哦。然後当然也有这种所谓的个人套餐咯 还有面类呀、啊、米粉类呀、啊，所以一个人吃也可以，一家人一起吃也可以。然后呢，还有就是有很多这种可爱的便当，像赖友人最喜欢的五号喽。再继续看一看，嗯，饮料类也有哇，还有这些冷饮也是很好喝哦。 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哦，这个是薏米水，是真正的薏米水哦。不好意思啊，现场有点潮但是呢，这就是店家的小孩哟，他是叫做香香的小朋友，非常的可爱哟，很次会跟我们一起玩。香香，你穿什么衣哟、哦？这样特别的。 来看一下哦，这个是很特别的一道菜，叫做什么呢？妈咪菜、素紫菜咖喱。哦，有很多素紫菜，有一些菇菇，跟这个豆豆包，嗯，辣椒咖喱,咖喱很好吃哦。来。看 第二个，这个热腾腾的砂锅豆腐、哦、哇，里面的配料也是很丰富啊，比如说灯笼椒啊、大白菜呀、啊、啊黑木耳啊、番茄、萝卜啊、豆腐啊，很好吃的样子哦。好，下一道菜是什么呢？我们看一看哦，是叫做咸鱼豆芽呀、啊。哈哈哈哈 下一道是什么呢？番薯叶哦，清炒番薯苗，噔噔噔，很可口哦，看起来非常的清脆呀、啊啊。这个就是咸鱼豆芽哦，看到吗？干干净净的豆芽。看这个赖子已经拿了一大堆的菜啊。样好吃吗？嗯。那有人的最爱吃什么？呃、嗯，我都喜欢法国。法国豆腐，呼呼。 豆芽姑姑最喜欢豆芽，阿里最喜欢什么？砂锅豆腐。自己最喜欢什么？咖喱,咖喱，这个咖喱素紫菜咯。 今天我们的寿星婆来自一，有一颗牙要落要落，所以今天吃到特别特别的慢。对，对对牙要落的人吃东西就是这样的哦。 对，有非常舒适的用餐环境哦，又干净又凉爽，有冷气的哦。而且呢，这里的呃店员呢都非常的友善热情呀。还、啊、有这位可爱的小妹妹，常常会陪我们玩，香香。 看喽，他 <Hello> 对奶油似乎蛮有兴趣的。这里也是有做一些糕点哦，这个是很好吃的烧包。每次呢，我都会打包当做第二天的早餐，用那个气炸锅烤一烤就会很好吃。 是有很多的年饼这些东西哦、啊看，老板也是有做了一些辣椒酱哦，看起来也是很可口啊。晕倒了，晕倒了！嗯、你看，新年前夕哦，我们还打。 好了，六合嘞，六合的美味食品解决了酷酷的大烦恼，新年不用煮喽。了。买了，他们已经准备好了，可以让我们新年只要弄烧就可以品尝的好料哦，太棒啦！这就是在皇后这里的绿香园哦，非常推荐的东西。 有非常好吃的东西，我们最爱的咖喱，嗯，还有什么呢？其实很多东西都好好吃哦，而且都很用心制作。大家有机会的话可以来来这里吃吃看哦，非常推荐的一个素食哦。我们几乎每个礼拜都会来光顾一次最少哦。 好，这里就是阿伦才的生活为你带来的阿伦才带你去吃素的第三集。喜欢我的频道的话，记得订阅、留言、分享、点赞哦。好，大家有什么看法、有什么意见，都可以提出来哟。拜。